蓝二公子居然要吃辣椒？蓝忘机粉饰太平的咳嗽了几声，用极小的声音问道：“可有？”“有，有。就算是在温室坟上长的，我也给你摘下来。”魏无羡眼眸亮晶晶的，一蹦一跳跑去厨房拿辣椒，然后用盐波捣碎了撒在蓝忘机的粥上。蓝忘机刚吃了一口，就剧烈的咳嗽起来，两只耳朵和眼睛都红彤彤的，像一只兔子一样，怪可爱的。魏无羡给他倒水，然后担心的劝着说：“你要不别吃了，一会烧得胃难受。”蓝忘机顺了几口水进去，难言道：“无事。”他在桌子底下摸了摸肚子，不自觉地牵动嘴角，春风化雨的一笑，心道：“看来又是个磨人的小姑娘。”魏无羡无意间捕捉到这个笑容，整个人都呆愣住了，手里的蟹肉也戏剧性地掉回了碗里。好不容易回过神来，就是猛地一个哆嗦。这个笑容，为什么他娘的有种母性光环？短暂休整的一夜，第二天就回了云深不知处。蓝忘机带着断臂去找蓝曦臣和蓝启仁，魏无羡就只能在净室待着。净室的陈设多年未变，依旧冰冷的不尽人意。只是窗外头的院子里，不知何时多出了一束桂花，风轻轻柔拂过，地上就铺满了金黄色的花朵，香气扑鼻，分外好闻。魏无羡双手撑在窗口上，深深呼吸着雨后混合着泥土的花香，再远些就是一片茂密的竹林。魏无羡从窗户里跳出去，用刀砍了一根笛子来吹。他挺爱转笛子的，16年过去了，不知道有没有手声。他倚靠在桂花树下，感受着来自自然的馨香，心想着要是蓝家没那么多破规矩，他来做个上门女婿也是极好的。正乐着，不远处就冒出一大股黑烟，充满了邪气。他戴上面具，拿着笛子跑过去。阁楼的门大开，从里面飞出来2个门生，都受了伤。他迅速跑进去，看见蓝启仁晕倒在地上，蓝忘机捂着小腹，被邪气逼得不停后腿，只有蓝曦臣一人还在奋力施灵抵抗。他上前一步扶稳了蓝忘机，把他安排在角落里坐好。魏婴蓝忘机握住了他的手臂，并不想让他牵扯进去。他的头上发着冷汗，腹部闷着的痛，他蜷缩在角落里，低声喘息着气，运作灵力聚集在小腹处护住孩子。魏无羡将笛子放在唇边，吹奏了一首和蓝曦臣完全不同的曲子。蓝曦臣顿着眼神看着他，显然是已经认出来他是谁了。曲调不过2、3，蓝曦臣就摸出了旋律，用箫声加奏进去。那团乱颤散发着邪气的血肉断臂很快就平静下来，依旧是指着清河的方向。蓝曦臣将断臂收进乾坤袋里，就吩咐人进来将蓝启仁抬出去治疗，自己去角落里找弟弟。蓝忘机刚熬过那阵闷痛，出了一身的汗，眼下神志还不是很清楚，只知道蓝曦臣过来了，把他扶起来了。兄长，蓝忘机耐着疼痛，用眼神示意蓝曦臣魏无羡的存在。蓝曦臣顺着意思道：“魏公子，过来搭把手。”魏无羡猜到蓝曦臣会认出自己，没想到的是他居然是这样平静。魏无羡把蓝忘机的胳膊架在他的脖子上，一步一步架回净室。蓝忘机每走一步，都仿佛自己是踩在刀尖上一样疼，肚子里的渐渐消失的闷痛也随着移动明朗起来，鲜明的坠痛席卷全身。腿间忽而粘稠起来，血的甜腥味钻入鼻尖。蓝曦臣看见蓝忘机的后袍沁出星星点点的红色，不用把脉也猜到个大概。蓝曦臣赶紧制止魏无羡：“魏公子，忘机不能再动了，麻烦你把他抱回去。”魏无羡没有多想，看到蓝忘机因为疼痛拧到一起的脸，就慌了神，大脑一片空白，就跟着蓝曦臣做。回到净室，蓝曦臣吩咐魏无羡去小厨房烧水，他给蓝忘机施针。蓝忘机平躺在床上，身体下垫了被子来减少出血量，他疼得已然不知南北，拉着蓝曦臣的衣角央求：“兄长，孩子，银针在火上烧烤着，
先给蓝忘机扎了一针，再给他搭脉。胎息孱弱，气力不足，这不是能长久保胎的样子。月份还很浅，用药打下来对身体也没什么伤害。蓝曦臣用帕子给蓝忘机擦汗，像小时候教导他那样的耐心，细声细气地道：“忘机，我给你调一副温和的方子，把孩子打下来吧。你不适合要他。”“不可，兄长，这可能是我最后一个孩子了。”蓝忘机激动的一起身，腹中的刺痛又钻起来。蓝曦臣把他摁下，拿着一颗灵丹让他含在嘴里，他来施针。“忘机，我接下来得话，你只需点头或摇头便好。关于你的事，魏公子是不是一概不知？”蓝忘机闭着眼睛点点头。“思追呢？”蓝忘机摇了摇头。蓝曦臣心里更没底了，这个傻弟弟什么的都自己憋着，该说的不该说的什么都没说。门外传来砰砰乒乒的敲门声，魏无羡的声音入耳，竟然还像是听学时候那般聒噪。“泽无君，水烧好了，要我送进来吗？”“麻烦魏公子了。”魏无羡开门，端着一大盆热水进门，看着被扎地像个布娃娃的蓝忘机，突然有些疼。“魏公子，你帮忘机擦擦汗吧。”“好。”魏无羡笨手笨脚的帮蓝忘机擦着汗，密密麻麻的银针让他毛骨悚然。“泽无君，蓝湛他到底怎么了？之前在墨家庄烧过一次，好了之后就在山脚下突然开始吐，居然还吃起辣椒来。”蓝曦臣知道蓝忘机不肯说，就找借口糊弄着：“陈年旧疾，需要静养好好调理。”陈年旧疾四个字包含了太多，魏无羡自认自己略知的一二就是全部，便不再询问。良久，蓝曦臣扎完了针，要帮蓝忘机清理一下下身体的血迹。他现在不能动，肯定不能自己洗。他把魏无羡赶去偏殿住下，自己处理好蓝忘机的伤势，就关上门离开了。魏无羡一看他走出来，就立刻追上去：“泽无君，那条断臂是？”蓝曦臣一愣，旋即柔柔一笑：“我以为魏公子是想问忘机。”魏无羡闻言不太好意思了，开玩笑奉承：“泽无君医术高超，自然是没问题了。”蓝曦臣轻声一笑，不经意试探起魏无羡：“曦臣愧不敢当，比起昔日的温情姑娘，还是小巫见大巫。”魏无羡听到这个名字，思绪一下被拉到了16年前，跳脱的神情也换上几分阴沉。“是呀，温情的医术的确天下无双，若他还在世，或许师姐就不会死了。”“魏公子很想温情姑娘？”魏无羡摇了摇头，诚实道：“人死不能复生，只是可惜了那样一位刚烈、医术超群的女子，以后这世间是再没红衣如火了。”蓝曦臣笑而不语，顿了一会，又道：“江宗主家的少年郎也是医术了得，算起来是该叫你一声舅舅的。”“江城啊！”魏无羡无力的摇了摇头，他约莫是恨不得杀了我才泄愤。蓝忘机大伤元气，昏睡了整整3日才醒过来。他看到床头悬了一根线，就伸出手一拉，不过片刻，魏无羡和蓝曦臣就都过来。蓝曦臣先给蓝忘机搭脉，再为他服下了一颗丹丸，才给了他一个放心的眼神：“断臂的事交给我就好，你好好养着。既然是自己做的决定，就要学会承担后果，知道会有什么后果。”蓝忘机低垂着睫毛，眉眼间的疲惫与苍白无一不在昭示着蓝忘机的身体状况。他淡声：“我知。”蓝曦臣微微颔首，又对魏无羡嘱咐了几句就离开。他的手轻搭在腰间的乾坤带上，在自己都没有发现的情况下，笑皱一池秋光。他又有机会能去金陵台了。蓝曦臣拨了一个聪慧貌美的父母有要求催婚的合适的女修来照顾蓝忘机的饮食，一来是为了蓝忘机和他侄儿，二来就是希望魏无羡赶紧下手好，彻底断了蓝忘机的念想。“韩光俊，泽无君说你不能吃辣的。”“魏前辈，你也别吃辣的了。”“魏前辈，云深不知处敬酒。”“魏前辈，云深不知处禁止疾行。”
魏前辈，魏前辈，魏前辈！一天鸡飞狗跳之后，魏无羡神色恹恹地看着蓝忘机，一脸生不如死。你们家的小姑娘都如此聒噪吗？蓝忘机正色，厉俊并未多说一句废话。魏无羡无语望天，没天理了！你们蓝家人个个都是绝色，结果竟是一个比一个的古板。蓝忘机看着他受束缚的样子也不好受，便道：“你若不喜，便遣他回去。”别！魏无羡连连摆手：“他是你大哥派来照顾你的，因为我这个外人不喜欢，就遣回去算个什么？”蓝忘机想说你不是外人，话到嘴边还是咽下去了。魏无羡生性跳脱，他不适合受蓝家的归属，可能也不适合他。待他身体好些，就放他走吧。竟是藏不住他，也不该藏住他。兰陵金陵台，敛方尊、泽无君来了。金光瑶一听蓝曦臣来了，像看到了救星一般，立刻放下秦素给他熬的汤，从容辗转道：“阿素，二哥深夜来找我，定是有要事相商，你早些睡吧。”瑶哥哥，秦素看着那人匆匆离去的步伐，泄气的趴在桌子上，委屈极了。那蓝曦臣哪次来找你不是在深夜？玄门风调雨顺，五谷丰登，哪来那么多要事？蓝曦臣熟门熟路入了战园，金光瑶也紧随而来。他甜笑着作揖道：“二哥。”蓝曦臣也笑着把他扶起来。阿瑶。二人坐下后，蓝曦臣就闻到了金光瑶身上一股胭脂的味道，含笑对他说：“我莫不是没眼的打搅了阿瑶和夫人的畅销？”